真的好辣，这么口就感觉到辣了。今天我这边好黏糊，好了，是双倍辣，果然不一样。来尝尝鳗鱼，软软糯糯的，好香。吃辣一时爽，吃完还是有点担心呀。真的越吃越辣。最后一口了，不得不说你小子后劲够足，不过也是真好吃，够爽。鳗鱼好肥美，软软糯糯的，味道太香了，五谷鸡爪还脆脆的，不用啃骨头真快乐。上面的还有点脱落，这两个再泡一下，差点忘了准备喝的。今天做个非常港式冻柠茶吧，加点冰块更清爽，淡淡的茶香混合着酸酸甜甜的味道，很解腻，尤其是搭配这种红果的饮食。不得不说，这杯饮料倒得太醇厚了。鱼子不太饱满又稀烂，很入味了。蟹柳就要吃这种微型的蟹柳才好吃，自带一些微甜。丸子其实它是香菇，太有嚼劲，我喜欢。再续一点，我这个是原味的，这种低糖的喝起来就没有什么负担。贼牛，我不过今年第一次加贼牛，好好吃。一个人在家真快乐。哇，今天我今天好黏糊，你看这个程度就是软软糯糯的。焦乎乎的最香。再来一块鳗鱼，好肥呀、啊、上面的蒲烧酸很香，而且吃起来没有腥味。还有谁没吃过，快去尝尝。